总有一日，我会让新阳元氏的唐号响彻天下。只要能为主公解决麻烦，保体二王我也接受。杜若言誓死追随主公左右，若是不能随自己意愿，此乃天选，而非人选。老天啊，给我个男人吧！你我三人若假分不死，从此就得浪迹天涯了。人口假仁假义，便是要反。今日起，你我主公恩义已尽，生死结缘，全凭造化。我若很丑呢？你不丑，你很美。